电影里我们有变形金刚，漫画里有小叮当，在榴莲台里我们有天马行空。榴莲当头，我是恩琪。继续高照，我是妍妍。天马行空，我是威尔。早安，今天是9月8号早上8:02，中秋节快乐。是的，中秋节快乐，就是、月圆人团圆。在早上就听到一首这首月亮圆，就很有那个中秋的味道，好像一定要是这首歌哦。是，不单止月亮圆，通常中秋节过后人会变得很圆。因为吃很多月饼，吃很多月饼太油了。每逢在这个时候呢，一些出国的人，包括马来西亚在外国的人，然后都会这个时候都会举头望明月，低头思故乡的感受就涌上心头了，就很想跟家人一起团聚，然后吃月饼赏月。那其实这个月饼啊，口味真的是越出越多。今天有没有吃过什么特别的口味？我没吃过很特别的口味，因为一般上我也不会特别想去吃。但是我看过的有榴莲味，还有榴莲其实现在很普通了。还有其他什么特别口味吗？我最近跟朋友就是有个聚会，然后每个人就带一个月饼，然后就大家会可以，因为平时如果你买的话很难买很多，就大家可以试不同口味。我吃到一个是 avocado mango。这个听起来像面包多一点，有果跟芒果口味，还有一个是提拉米薯。提拉米薯口味我听过，对，但没吃过，就蛮有趣的。但是刚刚妍妍提到了，在这个中秋佳节，大家都很想念故乡，然后想跟家人团聚。但是在韩国就不一样了，韩国的中秋节呢是放假5天，可以说是一个蛮大的假期哦。但是呢，很多的单身人士并没有想要回家跟家人团聚，反而呢选择了去旅行。原因是为什么呢？韩国会放假5天。中秋节应该是中国有假，中国的假期。我想问问看，中国的假期是怎么样？中国的假期是放一天，台湾也是周六、周日、周一3天。啊、那我相信迟早韩国就会说，哎，这个中秋节就是我们的本来的，像端午节一样，是吗？是我们的专利，是中国抄了我们的东西了。那或许可能他们从星期 5开始，一星期四就开始放了，就放足5天。但是刚刚提到，就是因为很多单身人士呢，都会容易被催婚呐、亲戚都会给压力，所以他们反而呢选择在这个假期到海外去旅行，不要让在就是花时间在家里，这个有点让人难过哎。为了避免催婚，那就家人就不要给这么多压力嘛。哦，就是大家这老人都是一样子的心态，老人都想让自己的儿女早日的成婚，自己也放下了一桩心事。如果儿女始终不成婚，自己内心当中始终感觉还是始终在担心着儿女的未来。是，看开点吧，不然你儿女都失去，都不要回来看你更惨。但是同时吧。当时有朋友还会劝大家，有朋友有时候还会劝我，人不能那么太自私。你首先你远离了家庭，远离了父母，如果你再不成家让父母安心的话，那你更加自私了。就是劝我。其实现在这个时代呢，很多年轻人呢都会尽量说还是以工作为主，还觉得自己还没定下来，就不想那么快成家立室。但是这同时呢，可能也影响另外问题，会不会变成整个国家的人口老化的更严重？因为毕竟你迟婚，你就迟生孩子，而且你生也生了不多啊。尤其像韩国这样状况，还记得之前不是说韩国，这个多少年以后人口会灭绝吗？对吧？你看就是这样子的一个情况，大家都不想结婚，甚至还避婚。所以就造就了这样的。那或许是一个会是流行的状况，现在不想，可能以后就另外一种风潮就会来。但是呢，像刚刚妍妍说，朋友都会劝你啊，那是不是有的时候，会觉得有对家里有一种歉意，是不是？是不是要找道歉公司先解决一下我的问题？什么是道歉公司啊？啊，挺奇怪的。对，最近有兴起一个这样的玩意儿，叫道歉公司，因为可能有一些是在日本兴起的，不知道是不是因为日本的那些日本人感觉上面子比较薄一点，就是不太敢道，就是心里想道歉，但是呢，又拉不下面子或者是怎么样，所以他们就有一个叫做道歉公司，那专门替人家去道歉的。
我记得我好像在几年前已经听过这样子的一个形式了，但是没太留意，也没太在意，我以为只是一个小玩意。那今天又在看到报纸有报道这样子的一个东西了，我觉得挺有趣的。其实这同时也可能是不是显示出，在东，就应该说在的东方世界哦，其实道歉是一种东方人的一个文化。就是大家要认错，但是呢有很多时候我们就没有办法当面去说，拉不下面子。但是有这样子的情况吗？有些人可能会有，也许有些人也许按照一些人的理解来说，假如说是我做错了，彼此之间是我做错了，但是我做的错了之后，我就应该有勇气去承担这个错。但很多人不认为自己错，再不然你认为错的话，可能就觉得哎，我去道歉很没面子啊，这样子。但如果不认为自己错，为什么会去道歉？为什么想去道歉？但其实这个公司它的服务有很多，那不只是道歉哦，还派，比如说他派就是派的员工哦去假扮客户的父母或者朋友，那就可能就是代表这个客户呢跟他的情人分手，分手也拉不下面子，他要找一个道歉公司帮忙分手。不明白怎么说，这是怎么说？就是我想分手，但是我不好意思分手，我就请这个公司打电话给我的男朋友，然后说我要分手，然后就跟他道歉说对不起，我不要分手。假扮成这个客户的父母或朋友给这个人去做，就比如说他就会他说啊，这个公司可能员工他说哦，我是妍妍，然后我是恩慈的好朋友，然后我现在呢想代表恩慈去跟你说分手，就类似这样子。这个东西很好啊，我觉得就不用自己去做很尴尬的，有时候或者是请假，就比如说假扮客户的妻子，就说啊，我是比如说威尔的妻子，我想跟榴莲台请假啊。对，威尔他已经病了，就没办法上班了。他病了要死不活来了。对，但是感觉像那个服务大多数是基于欺骗的状况，承接道歉的事情比较少一点。如果这个用在政治上可能还挺好用的，就是私底下因为很多政治人物从来不承认自己是错的。如果是说你看这样子哦，就比如说你套在日本的这个政治上面，比如小这个叫什么名了，安倍啊，如果是安倍还有什么这样子的错，你认为他会聘请这个公司来道歉吗？他会应怎样去聘请这个公司去道歉？没有，就是说可能如果他觉得某一些事情上做错了，就比我就举个例子说吧，就是如果在日本的一些历史上真的是之前不说篡改历史什么后来如果真的是发现到良心发现说哎呀错了，这是我们的错误，但是我又不好意思道歉，这样子道歉很难看，我就请这个公司来道歉。那应该更难看了，如果是一个领导者连道歉的勇气都没有，那还你说的非常对，勇气呢？但是另外一个要道歉的事情就可大了，台湾这个实在是让许多人又再一次震惊的一个安全食品的问题。那其实应该是在应该上五号的时候就传出这个新闻了，就是台湾有一宗这个馊水油，应该就是跟地沟油差不多的，是不是？对，反正就是那个非常劣质的油，对，他们就再次的把它就销售到整个台湾去了，是在屏东的一个我还不知道什么牌子啊，是叫做他是说知名油厂了。不过呢，流入市场的油大约有200吨，所以应该很多人都吃过了。200吨是一个很大的数目，是这个一年来而已哦，一年来就流进市场有200吨的不良油。这样看来，我上次去的时候太可怕了，你应该有吃到了。这个黑心油呢，它是一个非法的收取上游回收业者回收的油，这个油呢就是用馊水油、皮革厂的废弃的皮脂油，以及禽兽屠宰场的皮下脂、下脚料等这些废物混合后加以参拌，然后燃煮，最后制成了这个劣质的食用的这个油品。这个油品呢是就是废弃，就是现在盛装的这个油品呢是拿废弃的混猪油1:3的比例制成了720吨的全桶香猪油，这个名字就叫做全桶香猪油。但是这个全桶香猪油它是出售给一家公司，这个公司就叫强冠公司。那么由这
家公司又下放到好多应该是出产到好多的地方，你包括香港，包括澳门，也包括台湾本地，有很多的厂商就向这家购买这些油。所以现在到目前为止呢，现在已经是应该是刚才说其中有242吨的卖给了台湾使用油的供应商，其中这个供应商他又下放这些油到933家的食品加工与小吃摊与夜市和餐厅等。其中台湾的旺旺食品也是卷入了这次的事件当中哈。这个旺旺，其实旺旺食品确实是挺好吃的，它有一个旺旺的煎卷也是挺好吃的。这个旺旺的煎卷它也是用，就之前嘛也是用这个精致的这个猪油哈，向强冠购买的这个猪油来打制而成的。那么现在旺旺食品也通知所有的货品应该下架旺旺煎卷的这个产品了。所以确实这个事件对于台湾的一些应该是食品类的商家产生了一些恐慌，与民众也产生了一些担忧了。对于这些事情发生过后，台湾总统马英九好像暂时没发表什么样的一个说法，而且也没听说有一些政府关于这个政府的介入来怎么去处理这件事情。可能调查是肯定有了，都爆发出来了哈。那如果相较之下，跟之前的中国如果发生这种地沟油事件的处理态度来说，看起来台湾毕竟在这件事情上可能应该也不会像之前中国政府怎么处理。中国政府怎么处理？之前中国政府处理的形式好像是掩盖多过把它真的是把怎么说呢放，就是强势的详细的去报道，感觉上没太多报道，反而是在网络上看到的情形比较多。我之前知道这个中国的地沟油，它是从中国质量报告里报告出来的。中国质量报告它是一个中央电视台的一个质量监督的一个节目，它是专门监督一些产品的质量以及背后的操作这些方面的一些事情。这个事情我不知道最后是怎样处理，因为我没有跟进相关的报道，但是我知道这个报道是从中央电视台CCTV 的一个质量监控的一个台一个节目里播放出来的。但是这个事件我们还也是希望台湾这方面也是很好的去处理一下了。是因为我们所看到呢有很多的这些商家或者是刚才说的像旺旺啊这样子，他们都承认他们用这个油，因为很多时候他们也不知道说这个油的生产过程是这样子的，那很多都是打算要下架了，并且呢也做出一些道歉。但是可能如果当初的这些人呢、真的是我觉得如果在台湾有死刑对于这些商家的话，可能就很多人不敢这么做了。不然的话你觉得想想看，这个油有这么多，吃的人有这么多不然真的是伤害了多少人的健康。他们可能觉得说吃了也不会马上死，是慢性的，所以没关系，是不是？是啊，很多人这种心态。对，但我们在看另外一个国家有死刑，但是他的死刑的罪名有时候也让我们觉得有一些可怕。哪一个国家？朝鲜。但很多时候我在看到这些新闻，我不知道到底是不是故意要把朝鲜描述成这个样子呢，描黑啊，还是本来真的是这个朝鲜是这么神秘而且不能让我们了解的国家。看到是这个美国的卫报还访问了一个从朝鲜逃出来二十岁的女子，叫做朴朴延美，对吧？她回忆说她还在朝鲜生活的日子里面，然后他们有一个这样子的原则或者是规定只要被抓到观看韩国或者是美国电影的话是会被罚死刑的。我相信他也不敢乱说，也许真的有这样子一个刑罚，因为毕竟在朝鲜他们抓的比较严，而且上次我也曾经看到另外一篇报道，确实有说在朝鲜呢他们是禁止美国还有韩国的一些播映的一些节目的。对，他就说他在9岁那一年就跟当地居民被迫一起去一个球场看一个叫触觉秀，虽然讲秀了，就是看到他的同学的妈妈被杀。被定罪的原因就是把一部韩国的电影借给朋友，他就在他们的面前就被杀了。所以等于是说他的罪行等于相似在严重的走私了，走私军火或者是走私这个毒品。就把对一部电影给朋友看就被杀了。因为电影呢它是一个思想意识形态的一种东西，可能如果是你看多了它会荼毒你的这个思想，所以等于是说对这个朝鲜政府来说这等于思想上的一种毒品，那如果看多就不行了。朝鲜确实是一个很神秘的国家。对，我之前看到一个 YouTube 上面有一个也是
小苹果的一个伴奏，嗯，然后这个演员呢就是朝鲜的这个金正恩，他是金正恩是吗？嗯，是金正恩。不过那个演员不是真正的他，他把他头像换成了那个头像，只是头像换成了金正恩的头像，在跳小苹果那个舞蹈，在跳的过程当中又和和日本的首相安倍晋三打起来了。安倍晋三也是用一个头像来代表安倍晋三的。同时美国又在插架，美国奥巴马也是一个头像，也在那一起在之间是在那劝架。劝架之后呢，联合国的秘书长也出来了，也在那劝架，特别好玩的一个短片哈。不过现在好像似乎朝鲜他不那么太神秘了，他想对外开放了，是他开放的好多的国家，你包括之前有中国哈，现在他也想跟俄国、跟美国、跟日本、跟韩国还有其他的欧洲地区来进行交往了。不知道是什么原因让他有这样的一个想法去跟外国去更加深入的去交往了。不过现在可以看到哈，他预计在九月以后呢，这个朝鲜半岛这方面金正恩这官方呢，他就有一些变化。这些变化呢就包括与朝中关系，他说双层的朝鲜和中国的关系，双方的高层交流将获得改善。那么朝俄的关系呢，那么也在高层人士互访，就是俄罗斯的高层人士要陆续访朝。那么在朝美方面呢，据报道哈，朝美方面朝鲜的外交部长前往美国参加24日召开的联合国大会，以及朝日的关系呢，就朝日的关系，朝鲜重新调查日本人被绑架的问题，在朝鲜被绑架的问题，日本解决对朝鲜的制裁，然后韩朝的问题呢，跟韩国的问题呢，就是朝鲜将参加19日开幕的仁川亚运会等等类似的情况，还有在其他地区，包括朝鲜最近的劳动党书记要访问欧洲，而且对东南亚国家也积极开展外交活动。似乎他的大门向世界给敞开了，他不再像以前那么神秘了。是，那我相信他可能一步一步来做，但是可能大家会对朝鲜有更多的一些了解，跟当中的他们的一些做法可能也要稍微做改变了。那如果说依然这些看美国骗子要被处决，要被定罪的话呢，可能让美国就觉得啊，怎么样，觉得我的骗子有问题是不是，然后可能就会让各国家的一些人道上面，尤其倡导人权的这些国家，可能也会对于他施予更多的压力。那你要看说这个朝鲜愿不愿意呢去把这个，因为以前就觉得说我做我的事，管你要怎么对我施压，对不对？那现在可能他的态度有所改变了，可能也是受到一个全球化的一个影响了，他不能不做出改变了。对，而且大家可能比较关心的是朝鲜内部的他的军事力量究竟有多强还是怎么样，包括他的核武力，所以就有了这样子的一个六方会谈了。他是这个六方会谈指的六方面，是指的主要是朝鲜、韩国、中国、美国、俄罗斯还有日本这六国共同参与的这样子的一个会议。他目的呢是要解决朝鲜核问题的一系列谈判呢。所以其实在2009年的时候，朝鲜已经宣布退出要恢复这个去功能化的核设施。那朝鲜半岛局势那个时候是非常紧张的。那目前为止呢，如果这样子的一个会谈还能够继续下去，我相信对整个世界都是好事，如果能解决的话。但是呢，另一方面看起来你看参与的国家当中，他所要谈的主要是解决这个朝鲜的核问题，换句话说还是针对这个朝鲜，另外五个国家针对的是朝鲜，那其他国家也是自己有核武器啊，包括美国日本我就不懂了，美国那些肯定是有，那为什么不解决他们自己问题呢？是很自私的。患者需要表达民众的意愿，要坚持最初的理想。你好，这里是 Durian FM， 我是公正党吉打州八甲亚郎州议员黄思。榴莲当头，我申辞。做预告照，我是妍妍。天马行空，我是威尔。我们回过来看看这个新闻呢，应该从上个星期就备受大家的关注啊，因为就是这个赵明福的案件，在上个星期五吧。是上个星期五看到非常多的这个讨论呢，跟网上的一些新闻，就是提到了他们的判决已经把之前这个，因为我们之前不是 open wedding 嘛，那时候成为大家很多的一个讨论点，或者是觉得讽刺的这个判决哦。那么目前已经把这个推翻了。他的判决，最后呢必须要让警方重新的开案调查。
看像看起来像这一个很公正的判决，结果来看是一个很公正的判决。在赵明福这方面，家属也得以声张了，你包括行动党这方面也得以声张了。同志行动党也在全国开始报案，说速速逮捕涉及的这些反贪会内部的一些官员。并且他的那个判词其实相当的重啊，就是提到了这个上诉庭三次一致裁决说他是并不是非死于自杀，是遭不明人士致死，应该涉及的这个反贪委员会官员不被排除在外。对，就直接就点名提名了这样子。嗯，所以呢我们现在就很关注说接下来会有什么样的动向。嗯，其实在之前是在什么样状况下，因为之前上个星期这个新闻我倒没跟进到，但我倒觉得说呢，他会突然间法庭会突然间有这样子一个推翻，是不是在整个过程当中呢是有了发生了一些事情，或者有人提出了这个上诉。嗯，但我记得之前是已经下判了，所以也没有再继续怎么高庭的时候，对对，在高庭已经下判了，但是在家属又上诉到上诉庭之后，那么上诉庭的三司哈进行共同的判决的结果就是如今天我们所看到这个结果。他们是基于什么呢？我记得我看到的那则报道呢好像只提到说因为发现赵明福的颈项有这个遭人捏过这个痕迹，所以怀疑是在死前呢是有这样子的一个被人攻击的这个可能性，又这样子的怀疑，是不是只是基于这一个点就推翻了呢？还有其他的原因，还包括了没有那个现场的指纹，因为如果说如果是自杀你爬上去什么都会有指纹留在那个所以就是基于各种各样的证据。上诉庭的三司他有意思哈，一个意思他也说的说他猜想赵明福他在跳楼之前还是活着的，跳楼之后呢就不幸就去世了。其实这样的一个结果看起来感觉好像是很公正的一个判决，似乎这个公正的判决的来由有点太突然了。我确实为什么突然间很公正了呢？我这是很其实也不能说突然间很公正。我觉得突然的原因呢是真的是拖得太久了，因为这个案件呢如果你说现在再重新翻案回去调查，你很多人证物证甚至最主要还是物证这个时间这个东西呢是你已经很难再找回来了。人证方面呢是肯定还有，那如果是看对方能不能去愿不愿意说出来还是怎么样而已。但我想说的是你说的这个突然间你想提的一个点是什么？突然间为什么会这样子说呢？之前我记得我们采访过也是个律师哈，对，是行动党的律师。那么他也说过，他说一般在大马他不有三个有几个庭吗？地庭、高庭、上诉庭，最高是联邦法院。那么这几个庭当中其实比较低的包括地庭包括高庭，他的判决是比较公正一些的。那么一到上诉庭或联邦法院，他的判决的偏向度就偏向于执政党或执政官方这方面的一个意愿了。如果按照他这个说法来说呢，我们再看这个案件，他是在地庭或在高庭的时候，也许大家认为高庭判断是不公正的。不公正的来源于哪儿？也许大家会猜想来源于执政当局。那么现在他到上诉庭反而是公正了。那么这个公正又来源于哪？是他本身的真的这三位上诉司他是很公正的判定，还是这个公正也是来源于执政当局？其实刚刚你说的倾向度呢，他并没有一个根据，我觉得是没有一个根据的。但是呢，你看，如果你要推翻一个判决，他必须要时间去掌控一些证据，或者去搜查一些证据。当然，上诉庭方面呢，他当然也必须做这样子的一个东西，不然你怎么去推翻呢？所以他需要时间，这个时间呢，可能就刚好让他掌握到，证明了这些东西呢，是你没有办法让，就是这些都是疑点。那之前上这个主要的法庭的判决都不能够成立了，因为这疑点能够推翻他，所以他用这个时间来证明了。但是我现在想说的另外一个点就是，你现在推翻了，警察要怎么去查？因为这时间已经真的间隔太久了，而很多的证据呢，可能真的是你已经再找不回来。这是难度是非常高的一个案件了。但是起码
我们看到一个点哦，虽然说到最后结果我们不知道怎么样，但最起码他首先推翻了之前那个判决，又开了一个窗口，让大家看到希望，有可能这个案是能够翻的。嗯，我还是在想，因为大家都不是很相信政府嘛，我也是一样不很相信政府。这个突然来的好处，突然来的光明，似乎它不会突然间它会来到这么一个好处和光明的。不过也许背后还是有某些的人在操作，意欲想做到一些什么样子的事情，才使这个案件到现在为止我们所看到的这个结果是这个样子。他的裁决的说法是说，赵明福的死因呢是由身份不明者所指使的、嗯、所以呢他只是警方调查这名身份不明者是谁，那警方呢就应上诉庭的要求呢就成立了一个专案小组来重新开案调查、嗯、那其实除了这个之外赵明福身上有22处的伤痕，已经足够的让这些反贪委员会的官员负上某些程度的刑事责任。不过像您刚才提到的，大部分相信很多人虽然一方面是开心，但第二方面呢觉得说有些朋友就看到了说，只要有一天没有人落网，他们也觉得只不过是形式上可能要安抚民心，或者希望了结此案这样。因为我们可以看到每年当赵明福没有一个判决，或者是因为悬案之后，整个家人啊等等的都是继续在上诉，也是咬着这个事情，那可能也是对于反贪委员会来说也是个很大的污点，根本没有办法，永远只要你说反贪委员会，大家就想起了赵明福的案件，永远没有办法翻案，对于他们来说是一个污点了。我确实记得就我们之前访问过景星啊，就是他也说这个也是反贪局的其中一个很难去处理的一个污点，对，所以可能也很难去解释的一个污点。所以今天可能像刚刚妍妍提出来的这个事情，就是说可能背后也是有人希望把这件事情给把它搞定。但是我刚刚有说，虽然有一群的朋友是说哎呀一天没有人落网，就一天他还只是一个作秀还是怎么样，但是我相信就算有一天真的有人落网，他们也说哎呀不过是找一个代罪羔羊了，反正不相信的人就是不相信，对，就很不幸信者恒信、嗯、不信者恒不信，对，就是这样子。嗯，除了对除了这个案件之后呢，我们还有另外的一个案要说一说，是煽动法令的这个案子了、嗯、这个煽动法令呢有一方面说要删除，有一方面说是不删除，其实这个事情最主要的矛盾点是出在巫统内部了。巫统内部是有一个鹰派有一个鸽派，鹰派呢主张是不废除煽动法令，那么鸽派呢主张是废动煽动法令，那么现在其实纳吉是如坐针毡呢，前后背负受敌，他不仅是受反对党的敌，他也受背后自己党内的鹰派的这个敌了。你说的是鹰派不希望废除，对不对？对，那就应该跟这个土权站在一起。我那天看到土权说，如果你们废除这个煽动法令的话，那我可能会考虑不要再支持国政了。我看到不过现在确实出来确实有点搞笑，对，不同内部鹰派的声音确实很大。现在你包括之前好几个、嗯、你包括之前我们说的那个前大法官是吧、嗯、他也出来站着说，他说他要废除煽动法令。之前我们也知道马哈迪在和纳吉在批评的那篇文章里边，他也提出要不要废除煽动法令这刚才我说错了，刚才那个前大法官也说不要废除煽动法令。同时呢现在巫统的基层这些区部的哈，经过前几天我看首相署的这个部长叫沙西旦，他说了，他说他采访了巫统底下196个区部，当中有166个区部现在表态，他们支持不废除煽动法令，就不想废除煽动法令。所以这样的一个局势，似乎感觉对纳吉是不是很有利的。同时现在穆尤丁也出来了，他的措辞还是比较含糊的、嗯、含糊他是这么说的，他说希望巫统党员冷静以待强调他说一旦时机成熟且情况允许，巫统最高理事会将做出是否废除这个煽动法令的决定。什么是时机成熟，什么是情况允许。那么还有穆尤丁他还说了，他说民心思变是全球的趋势，巫统必须尽快适应并回应选民的要求才不会发生，做好各种基本建设，满足选民最终却在大选败北的时
败北的结果，也就他的意思，也就是说现在选民所需要什么，我们应该满足选民的需要，不应该说你现在之前做好了各种的建设，但最后大选的时候就败北了。我觉得现在他意思是不是另外的一方意思是说，他想因为现在乌统的基层的民众，他想不废除煽动法令，那么纳吉是不是应该听取乌统基层民众的声音，不去废除煽动法令？那除了乌统这方面，也许我们可以看看现在这个要取代煽动法令的叫和谐法案嘛，对不对？现在做了怎么样了？那我们就看一个现实情况是这样子的。首相署部长呢，这个南希·舒克里他就表示说，其实目前政府呢还没有开始草拟将取代煽动法令的国家和谐法案，虽然之前很多人在说啊，已经有草拟啦，什么这个东西说出来了，但是现在从首相署部长的口中证实了，这个法案到目前为止是还没有草拟的。换句话说，其实整个政府是草拟的。今天穆尤丁也说，其实我们之前也看到那个和谐法案的版本，我们也之前亲眼会看到。但是他们说的，但是最主要的还是从首相署部长这边的这个做发言作为主要标准的。因为南希呢，他本身是负责这方面的那会不会对草拟的这个定义不一样？因为我看到很多是已经有了。但是说到最后，我其实今天听到另外一则新闻是说到，虽然已经有这个版本，但是呢还不是政府草拟的版本，这个是从这个组织呈上来给政府，那到最后呢还是要通过政府这个关。所以刚才说的可能就是刚才说那个组织已经差不多弄好了，但是并不代表他们弄好就可以用，是要经过政府这一关，政府还没有开始草拟。所以他的重点是在于怎么说呢，政府的意愿有多强去做这个东西。因为到今天为止呢，你看明年啊，明年初就要这个可能提成国会或者是开会来讨论了，但是到今天为止呢已经九月了，还没有正式草拟。他可能是跟其他的这个组织呢拿他们的这个草拟方案来看来研究，然后才做一个决定。但是也有可能这个呈上来过后呢，到最后是决定了啊，都不要，可能做另外一个东西出来。那另外一个可能性是完全不做，也有可能保留这个煽动法令。所以我就说的这个最主要的是看整个政府的意愿呢有多强，要去这个废除这个煽动法令，那以那个方案来取代。虽然你说在乌统方面内部有这样子一个挣扎，有这样子一个问题，但是呢这个问题呢搞不好真的也只是在作秀，就是为了一个平衡的策略。我不明白是不是作秀，不过现在看起纳吉的表情来看是很严肃的了。他也在一些发表一些谈话当中，他也自己去说，他说其实这个煽动法令，废除煽动法令，我们用国家和谐法令来替代。其实这个国家和谐法令里边也强调了维护马来人的特权，不允许侮辱皇室，不允许侮辱伊斯兰教，不允许侮辱马来人，这些条款都在国家和谐法案里的都存在着，所以无需去担心废除煽动法令就不能够保障马来人的特权。这是纳吉自己说的。其实这个说法似乎他想证明他想废除这个煽动法令，一直支持和谐法令，但同时他又想亲和在党内乌统内右翼派的这个想法和思维。这就是为什么刚刚我们提到，就是说这可能也是一个作秀。因为在大家都知道说这个煽动法令和这个和谐法案其中最大的共同点，就是换汤不换药的部分，就是在这边你刚刚提的。所以这对一些那些极端马来人分子呢，他们对啊，其实没有影响啊，为什么他要去就是反对要废除这个煽动法令呢？所以可能就是为了要去平衡，确实是我有这种感觉。应该十月份乌统大会即将召开哈，在乌统大会上有一些刚才包括那个前大法官他也说希望纳吉能够听民众的声音，包括土建组织也这么说，希望纳吉能够听党内基层民众的声音，我们会把这个议题带到乌统大会上去讨论。如果纳吉不能够维护马来人的权利，那么该怎么办？在乌统大会上是不是要把纳吉给推倒？能的话试一下。不要将政党及政治领袖神圣化，你就能坦然面对任何政治上所产生的变数。你好，我是公正党柔佛州党选协调主任刘德海，你正在收听榴莲台 Durian FM。 榴莲当头，我是恩慈。
自由高照，我是妍妍。天马行空，我是维尔。是我们刚才提到了在巫统党内，那么也谈到了就是纳吉本身，可能虽然在党巫统党里面呢有面对着这个压力，但是同时呢他也可以转移焦点，把这个矛头指向目前非常轰轰烈烈、热热闹闹的公正党。是已经一丝不挂的公正党了，已经给人看完底牌了，是吧？看完底牌了，底牌都宣完了。哎呀，是啊。那么我们的首相纳吉也开声批评了这个公正党不了解雪州宪法以及这个苏丹在委任大权上面的权利，那么就批评他们就是为了让旺姐呢担任这个雪州大臣，不惜以有党就是行动党了哈，一起来密谋质疑雪州在苏丹在他的权利上面的一些事情。他也批评就是说公正党是不了解苏丹这个权利的，不单只是他批评了，其实我在上个星期我们也看到说在网络上分享了一个影片出来，就是公正党的林李飞也是强烈的不止批评，是在抨击安华，说他不了解马来人的这个阿达，对他们的风俗、他们的习惯。其实这个也说的是非常对哦，毕竟马来人本身呢，他们对皇权、对皇室，他们是非常抱着一个尊重、而且是敬爱的一种心态的， 是不能够得罪的。所以结果现在纳吉将算是在那个火上加油了，没错，绝对是浇了很大的一笔油在那边了。纳吉也想争取自己那一，在这个事件上也想争取为巫统争取他自己的那一部分的选票和利益。他主要是对他也这么说，他说你难道共产党这么不了解苏丹的权利吗？苏丹的权利他是照顾马来人的，是他是维护伊斯兰教的，如果你现在这么不了解苏丹的权利，你如何怎样照顾马来人的权利，你怎样如何维持伊斯兰教的地位，这样的一个说法确实对于公正党来说是承受不起的。你看公正党他大部分的选票他也来自于马来人，如果你这么说的话，尤其是草根，就是火上加油，对，尤其是像草根的一些部分啊。所以纳吉他就借用这个方式，他不单止你看还说这个他利用这个方式来说要跟草根讲解经济成就啊等等，从这些方面呢都可以看到说纳吉现在非常的有野心，要趁公正党趁开兵攞开名这样子一个情况，要把他的支持拉完过来了。尤其呢还提到了，你看如果他就才想说要跟孩子说，如果巫统或者国政失去政权会怎么样，你看看现在的雪州，当我们失去了雪州的政权王室这个伊斯兰教以及马来人地位都成了什么样子呢。所以要鼓励孩子加入巫统。对，但是呢你看他也提到另外一点哦，他说不能让他们的孩子呢成为像加入其他政党，就好像这个谁了，戴安娜这样子，因为他妈妈不是巫统的这个党员嘛。对现在他的女儿竟然是加入了行动党，他就直接的就只说这个不太对这种做法。所以呢以后要教育孩子，你身为巫统的人，你孩子下世世代代都要成为巫统的人。不过他还有其他的一些言论啊，除了批评公正党以外，他还说他有几个点了，这几个点不知也许不同的人听到之后有不同的感受吧。他第一个他就这么说的，他说大马的经济成长是最高的，新加坡只有2.4%，印尼则是5.1%，但许多人还不明白我国今年首季度达到6.4%的经济成长又有什么样子的意义，也就是在大马在今年首季度这过去的这几个季度的经济的成长率达到了6.4%，而新加坡才2.4%，而印尼也就是5.1%，所以这样的一个成果需要人民去珍惜这是他的。另外的一方面他还说全球是否还有其他国家可以让病人以医令级看病，以武令及看专科，你可以去问问反对党。但他可能就是这个措施，反对党会怎么告诉你？反对党会告诉你说，其他国家如果失业的话，他们可以领一个失业金啊。马来西亚有没有啊？他就这样来比较，大家都是在比这种东西嘛，没有意思。对，是的。另外一方面，他也说了，他说我们必须谨记，他也对巫统内部党员说的话哈，我们必须谨记巫统在68年前创党宏愿，也就是确保马来人是成功的且被尊敬的。这肯定被非马来人听到，肯定是不高兴的一件事情，但毕竟巫统他是维护马来人权利和利益的，而且他的党的宗旨嘛。对，而且他也是对着这个巫统党员说话，所以对什么样的人就要说什么样的话，是吧？对呀。但是刚才提到了，对于这个国家的经济增长，确实是，很多时候我们并没有办法
真的去了解或者体会到，因为大部分的民众呢，像我也是普通老百姓了，也就是日常生活照顾，然后看，哎，这东西又起价了，什么等等的，并没有真正的感受到。就算我们之前不是说我们的国家排行啊、就在这个应该是国家竞争排行榜里面，也进入到20名以内，但是其实很多相信很多民众也没有办法真正的感受到这个是真的会给我们带来什么样的一个益处，因为我们已经很习惯这样子的生活，也觉得生活已经相当的舒适，在舒适的当中呢，又觉得有某一种的压力，所以我相信这个也是很多的这个中产阶级所会面对的到的一个感受了。是现在奈吉，我能够感受奈吉的心情，这真是背负受敌。前面是反对党的这些声音，后面是自己乌东党内部的一些声音，自己该怎么办？所以他现在不得不说出一些事实，国家的经济成长以及国家的一些福利大家应该去珍惜，包括反对党，包括民众，也包括乌统内部的党员，大家都应该团结一致去珍惜现在马来西亚所取得的成就。最近那里是不是说话比较多了？之前不是很就是常常看到他都默默做事，然后都不说话这样子，最近好像看到他发言都比较多，但是他发言的方式还是被马哈迪激起来了，但他发言的这个倾向哈，或者是这个方向呢，还是倾向于比较中立的，他没有去到，对，他一贯作风，他没有去到比较极端。这当然了，他毕竟作为一国的这个知识首相，他也不能随便说一些太极端的话。不过像刚才说的，虽然纳吉有遇到这些问题，但相信公正党遇到的问题更大。我们再看到另外一位就是议员呢，也就是 Nuro， 他是班迪谷区的国会议员。那其实他在2013年5月4号，也就是505之前啦，他曾经就指控就是说其中一位的这个人选他叫的名字呢叫做乌统的班迪谷区主席纳杜拉惹农。Rajanong，他呢就被这个 Nuro 指说他涉及就在五吉加拉那边有一宗土地的买卖，所以呢他就对于 Nuro 的这个说法就把他带上到法庭了，就是一个诉讼了，就是不过呢是一个民事的诽谤案件。那如果说这个目前还在调查当中，但是还没有下判，但是如果真的是罪成的话，那 Nuro 可能会面对丧失国会议员资格的这个挑战了。如果丧失国会议员资格，会不会就要引起又再多一次的这个重选呢？所以这个也是大家担心的其中一个小伙了。不过另外一个也是公正党面对的问题，可能更大的呢是要怎么样去应对这个伊斯兰党了，他的盟友给他很大的一个问题啊，头很痛啊。是先说说可能就是这样子的话，其实之前我也说过，但是如果是加马在的话，他肯定就会说为什么会伊斯兰党给盟友带来了麻烦，不是麻烦，是盟友给伊斯兰党带来了麻烦。也对，大家是之前伊斯兰党就说盟友就觉得平起平坐的盟友，平时我要跟着你不跟着我，是看哪一个角度，你站在谁的角度来谈啊？如果你在伊斯兰党角度，当然是说盟党为伊斯兰党带来麻烦、啊。最近那个伊斯兰党就有说嘛，他说他做一个很奇怪，就说换大臣就带来很多给伊斯兰党带来很多麻烦，就好好的每次干嘛搞事，给我们伊斯兰党也要 share the burden。然后他就这么说。但是你看，我们说我们都心里面呢，在很部分的民联支持者就觉得应该是公正党一党独大的，所以我们都是心系公正党，所以就觉得是因为可能有很多人他们会，如果他们说我是很中立的啊，他会这样子说，那就大家都有一个共识啦，这个共识就是说这个雪兰莪州的大臣人选本来就应该来自公正党，所以你只要提成一个公正党，大家都已经有一个共识，提这个万阿基亚那就可以啦，为什么要搞那么多事情？所以是伊斯兰党给这个民联带来了麻烦。那当初不要逼卡利就不用想要人选啊，那谁先开启那个头的、是公正党本来就有权利去决定谁应该当大臣啊。大家会这样子说 自己开了那个门，人家要怎么就是其他的盟友怎么做呢，也就是他也有他的权利。你是盟友你只能够支持，你不可以反对。对，今天我们看到报章哈，因为是周日的时候，伊斯兰党中委会又有一个决议、这个决议是一党不会与公正党争夺雪州州务大臣的职位，并同意
议由公正党的人选出任大臣，同时如果在会后了，一党的书记主席穆罕默沙布他在会后也表示，若雪州的苏丹选出了一党人选出任大臣的话，那么一党也会婉拒的。这也是他自己的一个声明，我们不知道是不是代表伊斯兰党，应该不能代表伊斯兰党，不能代表。对，因为哈迪阿旺的说法已经说的比较不一样了。同学，这个中委会看好像这个答记者招待会的时候都是开明派的领袖在做记者招待会哈。那么我们也不知道这个伊斯兰党现在为止周日开的这个中委会的最后的决定是不是伊斯兰整个党的一个决定，还是只是开明派的一个决定。现在只能够说伊斯兰党开明派的决定，或伊斯兰党这个保守派的决定啊，还或者 是宗教司的理事会的决定啊。因为现在看起来这个一党的中委会议的这些中委呢，好像几乎都还是开明派的人选，那换句话说也可以分为伊斯兰党中委派已经分得莫名其妙太多派了啊，所以我们就会开始觉得说，哎呀，到底搞了什么回事呢？当然也冒起了另外一个叫做，哎，不知道是不是直接这么念，是 plasma 是吧？plasma 啊，不要念错，不是 plasma， 是 plasma， 是这个大马穆斯林和谐，和谐协会啊，它是一个非政府组织了。不过呢，就有传闻就说，就会把这些 plasma 的人员或者是他们党就是。它是非政府组织了，但是把他们呢转为政党来取代一些内部里面的角色，明年内部的角色。有些人在怀疑了，说这个 PASMA 它的主要成立的背后的这些人都是伊斯兰开明派的人。是。那么之前有一个说法，这个说法是小道的消息，不知道是经过证实没证实的一个消息啊。是。这个消息说曾经哈迪阿旺接见过阿兹敏，谈论让阿兹敏加入伊斯兰党，同时伊斯兰党和巫统联合执政政府，让阿兹敏出任雪州大臣。这是一个现役，是一个小道消息，说是哈迪阿旺的一个现役。但是由于这个现役似乎不知怎么的呢，伊斯兰党开明派好像知道了这个消息。知道了这个消息之后呢，他们就马上成立了一个非政府的组织。这个像刚才就是帕斯马这个非政府的组织，他们为什么要成立这个非政府组织呢？就是怕一旦以后真的伊斯兰党脱离民联之后，那么这个帕斯马可以转化为另外的一个政党，可以加入民联来代替伊斯兰党在民联当中的地位。这是一个报章上和推理上所这么说的一个方式，其实思考的方式。其实你说会见阿斯敏这件事情呢，到今天为止没有办法获得证实，因为在伊斯兰党内部，上次忘了是哪一位，是他们秘书还是谁，也是提到说他否定了这个说法，是有见面，但是是阿斯敏去感谢哈迪阿旺支持他，就这么这个说法。对，所以呢，这不同的说法，不同的参考。对，但至少是有说法。但是这些说法呢，我们不能够作为一个推来论断或者推断一些事情，可以综合一下去推断一下哈。另外一个事情呢，之前哈迪呢，他也在他的自己的一些伊斯兰党的官方网站上和一些 WhatsApp 上，他也公布了一个谈话哈。刚才我们还听了一下他的这些讲话的内容，对，他内容其实主要还是解释了为什么他自己的立场呢，是不支持旺姐成为雪州大臣。他说是不关性别的关系，最主要他的立场点呢，是在于作为一个雪州大臣，尤其是在雪州这样子一个州属，是最服役的州属，而且面对挑战也相对比较大，因为也是国政虎视眈眈的一个州属呢，所以你必须有非常强大的能力来应对，包括在这个州行政会议上应对一些问题，或者甚至如果身为国会议员的话，你甚至要懂得在国会里面怎么去争取这个权益，还有回答这个问题。但是呢，他就认为说旺姐之前的表现呢，在这个议会上的表现不太好，好像在应对这些问题方面或者辩论方面等等都没有表现出很特殊的表现。是，其实刚才你先把他这个他主要是说这个，所以他是认为说，就基于这些点呢，所以他认为旺姐不太适合出任成为雪州的大臣，因为大臣这个雪州大臣的人选必须是一个很格伯雷汉的一个人，是很能力的一个人。而且他还表示了自己身为这个伊斯兰
然党的主席拥有提名大臣的权利，无需由党中委通过，以及党内不满意的人呢可以退党，如果要重新组一个新党也请便等等，这样子的一个说话权。他的态度是很硬，所以刚才就提到了，虽然中委有这样的说辞，但是好像看起来还是最后他说了算，是不是？他毕竟还是党主席啊。但是党主席他也要争取开明派的一个同意，要不就很独裁了，是吗？如果说开明派不同意，那就你就出去吧，自己成立一个新的政党。不过现在确实有一些条款，他举例了为什么袜子沙不能够称职这个雪州大臣哈。他举例这些，他说，他从一开始就没有，他说袜子沙从一开始就没有能力在国会回答问题，无法在国会提问，也无法在州议会问问题，连在州议会内与对手辩论都不能，要如何成为领袖呢？所以就是刚刚说的，他我不知道这是是不是事实，是吗？当然确实从我们之前过往的所有的报道看起来，确实没有提到很多旺姐的一些论点，或者一些关于他反驳辩论这些等等一些论点。反正之前有一个印象，他提了10道问题吧，全被反驳了，杨小双全被反驳回来了，说他的提的问题不符合议会的流程和规章制度。对，所以连这个是一个基本的，作为一个这个州议员或者是这个行政方面或者是总之相关的这个人士呢，你必须要对这些议程等等你要很熟悉，如果连议程都没有办法符合的话，这就是一个最大的问题。在另外一个行动党的人也替袜子沙援俄哈，他也说表示，其实袜子沙是出身是名校的，是眼科专科医生，领导烈火墨西运动十多年，或许没有谋权的手段，也未有足够的权术手腕，但却有坚韧不拔的精神。他如果没有这些手段的话，就很难就很难从政了。从政的人，也许两个方面可以同时去参考，一个是哈迪旺阿旺，他不说的完全是没有，他说的不完全没有道理哈。那么另外一方面，张英他也说的不完全没有道理，可两方面综合的评价一下，旺子他究竟是一个怎样的，是不是一个称职的雪州大臣的候选人？是眼科医生，不知道会不会到最后还可以办的义诊呢？就是有慧眼。对，就帮会议，我想说可以帮那个在座的国会议员检查眼睛。